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今天我们来个客户家修一台格力的空调啊，然后客户反映说就是漏水，就是这样子，拿个桶子在这边接。其实它这种机器呢，还是12年的，所以就是说水平之类的不需要考虑，而且这个肮脏程度啊，过滤网的话呢，也已经洗了，还是很干净的。它的蒸发器啊，也不是很脏，而且它这个风速啊。还是比较大的，其实听这个声音还是比较大的啊，所以它也不是导空调上面有水，也不是说出风口的上方有水啊，它是哪个地方呢？它是这一个塑料连接件的啊，这个地方渗水进来，看到没有？它这个应该是塑料，就是说塑料连接件啊老化，导致这个地方不密封，这个卡扣这个地方漏水啊。这一种空调漏水的话，格力的有单纯的几个系列，一般都是这个地方渗水漏水啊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自己在家里面的话，如果就是说直接搞一个胶布粘到这一条缝隙上面，有一些轻微的漏水是可以粘好的啊。但是如果我们胶布粘到这一个地方，导致它其他地方漏水，比如说两边又开始漏水，那像这种我们就没有办法，我们只能够把它这个壳给它拆了，在里面挤一点胶，才能够解决这个问题啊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就准备拆这个内挤壳了。我们先把它的过滤网先给它拉掉，然后再把这些螺丝，这是我刚才拆掉啊。然后这里有个暗格，打开，里面还有一个螺丝，把它拆了，先把内挤壳给它拉出来再说。我们把这个内挤壳给它拆掉以后，然后机器关了，拿个纸巾把这一些缝隙啊擦干净，等一下在这边补一条胶就行了。然后我那边就拿个热熔胶枪啊，这我们维修必备的，挤一线胶就可以了啊。等挤完我再给大家看。我们就直接拿个热熔胶枪啊，然后把这些缝隙既然给它拆了，我们就不要只粘漏水的这个地方啊，而是说沿着这条缝隙全部都打一线胶，看到没有？整个给它打过来，这边也给它封了啊。等一下我们再用个刀片或者是剪刀给它修平整一下就可以了，这个漏水的问题就应该能够得到解决啊。现在我们再开机给它试一下。现在我们开机将近有10分钟左右了啊，外管也拼命的在滴水了啊，这个地方就没有渗水的痕迹了。虽然这个胶打的不是很好看，不用管它啊，我们只要不漏水就行。等下把那个导空调一装啊，你也不会去盯着这个地方干的啊，就直接把这个缝隙全部打一条胶就可以了。粘胶布的话，像它这种漏的比较大，它是粘不住的啊，就是说轻微的漏水可能粘得住，漏的比较大的话就只能够打胶啊，把这些缝给它粘起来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壳我刚才已经罩回去了，我们等一下把螺丝锁起来，这台空调就维修完成了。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啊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